今天一天也没干啥。昨天不是吃那个猪肉调的一个汁儿，放蒜了。小周说我嘴全是蒜味臭，一宿就说好几遍都没睡好。上午就基本上起来的晚，然后再弄一下这个电脑。之前那个电脑不是卖了吗？100块钱卖了。我靠！这他妈上午弄的，上午他妈亲的，闹，咔亲一下，他妈红了。那个电脑卖了之后，把这个电脑拿着，明天走要带这个电脑，因为拍摄这个东西要中转到电脑，然后再转到硬盘里。这几天应该会有很多东西吧，然后今天一天都下雨了，也没做啥。现在雨小了，不下了，应该就是微微的雨点儿。啊，应该是没有雨点了。看那边骑车的没穿雨衣。反正未来全是这种下下停停，下下停停，一天不会停。刚才停雨的时候，阿姨去采的菜，看看这2天下完雨之后，长得好快啊！是还没熟，我看那番茄就像没熟呀。我说没熟啊，对啊，我感觉没熟啊。他说你懂什么？是我呀？啊，他说你懂什么？老刘懂什么？谁说的是老刘懂什么的？我说不是这样的说的。哦，老刘懂什么？我说的没有啊。我操！你看大黄瓜，真大。你他妈的就感觉他妈的就像什么瓜一样，菜瓜。3根4根大黄瓜，这个黄瓜太大了。都有点变异，不好吃。这个黄瓜不好吃。番茄慢又不熟，黄瓜慢又坏。你吃了吗？番茄？我们刚看就没熟啊。你懂什么？你懂什么？你懂什么？哎，正好看看番茄。哎呀，还是滴雨点的。对，昨天我看这个番茄就是红了嘛，发红，确实要发红了。黄毛豆刚才捡了一点。哟，这个放这儿吧，这几天就放这儿，无所谓。玉米看看，你这2天不在这儿吗？哟，成型了，这都出形了，这都。花生花开了啊！这玉米的穗儿都这样了。茄子刚才捡了几个大的，黄瓜那头应该有几个大的吧。反正先拍这种，未来3天不在，看看未来3天能长成什么样。周1、周2、周3，周3晚上回来。好了，这一段时间天天下雨，也能看看这到底能长多快。然后看看这蝴蝶兰，哎呦，这个叫什么石斛藤啊？我看石斛藤都黄了，这个要死了。不会，你把这个叶子全部薅了以后，它就那个，这什么玩意儿扔掉它不要了。那个纸壳子也去给它卖去，到最后都是拔的烦。我看看，先拍一下，然后看看回来的时候能长多大。哎呦，这还爬上藤了，这不是西瓜吗？对啊。西瓜怎么还能爬呢？还有这个藤类，这个给它扔掉，直接扔那个。哎，就放这儿，等回来再说。我现在不想动。不然都乱七八糟。乱七八糟去，让他去吧。
一嘴巴，咋搞的？哇，这姑娘彩桃我那个化妆品不少。修容盘，我操！彩桃修容盘。啥？高光修容盘可以的，这小姑娘。这就告诉我孕期也是可以化妆的。忘了，也没人说让你不化。但他买的东西也不次，这说明卖菜还是赚钱的，是吧？虽然苦一点，说真不上班赚钱，说不定好。就咱摆摊也是能挣的。那我只是找个地儿，就固定地儿有人流的，那是挣的。上次买那个棉纺机械。哎呦我妈！你再去搞点那个水，有点咸了，你尝，先尝尝。咸吧？有点咸啊。SMG。这拌黄瓜是你拌的还是小红拌的？这不就一看就不是你的风格。我操，这不是冷了吗？哦，对哈。我真的服了你。这没有汤味儿了呀，不热了。哎呀，服了你，服了。直接妈会越来越少。年纪越大越少。他现在那些毛豆就已经可以采来吃，这么扁。对，我也在想，还没有长饱满。他就是什么东西都要先尝尝，结果他就要薅掉。就让我看你说的这个啦，哎，不出来。哎呀，笑死了！你们吃不吃？不吃，我说来吃掉来，光荣得不得了。哎，你们吃来什么，你们这种人的没人睬你们的，是我都睬你们，是怕你们出现你睬。你以为我吃不来了？我省着给你吃了还要花多。还说着呢。你也说了，他在说你。说你。本句话是说给我听的，再翻译一遍是说给你听的。他现在都用双语沟通。普通话越练越好，越说越溜。他可以把普通话说到如此快的速度。不是，阿姨这班上也说普通话吧？是不是阿姨？不是。吃，我们吃，我吃，就是不够，太少了。好好笑，是还没熟了，这豆子就扁扁的，这还没长饱满了。这番茄也是还可以再长，留的熟一点。说的是事实，为什么不接受？又没说什么，你这个可以留的再长一点时间，又没说什么不好话，一点那种建议都听不了。任何的建议都当做批评，谁跟你说真话？对不对？老刘啊？对。首先，我们有说它不好吗？没有。对呀。有说它种出来不好吗？没有。对呀。只是说这个东西还没成熟。对。对。是不是？对。就跟你年纪不到，你能够生小孩吗？不能，对吧？
你年纪还不够，你能够去谈恋爱乱交吗？不能。我靠，那多肉怎么种的？阿姨，这个是我们学习的方向。哦呦，这怎么能种成这样？他修过的呀，他这肯定修过。打激素。这个葱你没有吃过的这里去吗？这什么？葱。葱我们暂时不吃了。我们明天不在家，我们明天不做饭了。我们周3回来。你觉得单位里还有没有那个肠啊？辣辣的，有点辣辣的那个肠啊，挺好吃的。那个确实好吃。至少它那肉不假。嗯。就有肉颗粒感。对，他们单位里买的东西，反正不差，不是最差那种。也不是特别好，就能吃。就中等，性价比高。那肠挺好。炒的菜。空口吃也行。你不用拿2根吗？吃光了。早就吃光了。这还省着吃呢。如果不控制，拿回来当天就吃光了。太好吃了。好热呀！这天气又潮又热，黄梅天真难受。东西少烧点，烧来就吃。我那粽子快就吃完了，两个礼拜里面吃完，吃不完之后它都会生那个菌的。哎呀，上次还放一个鱼呢，你记得？冰柜里我发现还有一条鱼，小一点的鱼。你赶紧吃了吧。他说什么？什么掉的？我就知道第一个别人给的，然后第二句没听见。我也没听见。你说什么给的？给里面丢的吧？啊？给里面丢的，丢的。怎么知道海底谁是海底钓啊？你管他谁？常见海底钓呀。我给你家回来我买螃蟹的螃蟹。干嘛问问你谁钓的？什么海底钓的？帮我快点退。妈拉把那放久了，什么李斯特菌了，什么菌了，都生脑膜炎吃。他说要省省吃，不能嘎嘎嘎嘎，嘎吱嘎吱乱吃。那省省吃，有的时候都放饭扔掉了。没事，一个冰柜算他们，一个冰柜算我，隔离。那我放我的。哪个呀？新的。对啊。隔离就好了，反正我也不想生病。边界，划分边界。3.22。你说邮政是不是这样子？火车拉？它也有汽车，也有火车，便宜的应该是火车吧。我觉得泰国这个护发精油它是真的好。我说泰国这个护发精油，是真的好。就是一抹了以后分叉就真的是没有了。
虽然说那个一颗要1、2块钱呢，就是一抹惊艳的那种。最难受。实在太饿了。你让我感到恶心，多少有点小情绪。反正还拼。实在太饿了，影响食欲。对不起口。你觉得炒菜机器人有用吗？没有。没用。你要买啊？没有，我就问问。这两年感觉炒菜机器人这个概念少。是因为没用。你看，那天我生气发火到现在都这样。怎么了？我看看，我看看，我给你揉一揉。你看看，我刚才他妈可照镜子，我一看，他妈吓我一跳，太明显了。你咋整啊？明天？胎记呀，对子胎记。哎你妹！你那明显，我那明显。我这搁脸上我就明显，只不过在胳膊上。那我这怎么办？我都没嫌弃。你这是在我这个受伤的这个地方，就是还摁了，我这皮都扯掉了，你看没？你还在那使劲呢？什么使劲吗？咋扯掉了？你看这皮都没了。啥没了？你怎么可能没了？就是这皮就蹭掉了，搓了掉了。你没看到吗？好轻啊，这表皮啊，都没出血，这都。里面出血，内出血。内出血。你再说了，我把你把你都给他搞上，好不好？那我就不去。不去就不去。哼。威胁谁？你叫我都不要去。你3秒之内认错还来得及。对不起。就是这么能去哪谁？这是我早上喝咖啡的杯杯。对啊。你吃了2个丸子，我都吃不动。对啊，我这是强吃了好几个，一共12个。为什么做这么多了？都做了。你给小红吃嘛。味道还可以。你就叫嘛，叫小红。那你现在太满了。这塞太满了。你看它那个都，不然的话有点褶皱的，表皮有点那种这有褶皱啊。它都是撑的，就感觉皮开肉绽，塞太满。我也不知道要塞多少合适。稍微再少一点，我个人口味喜欢塞的没那么满，就喜欢吃这张皮，它扒一口去。嘟嘟嘟。
然后这边有点小山，周围有点小山小溪水就更好，是吧？嗯。我觉得有山的地方水就清澈，你说为什么？有山的地方水流就清澈一些。你说为什么？因为山顶上会下的水，流下来的水都是一层一层过滤掉的。一层一层哈。因为它边流，它就会把那个小石子、小沙子。这里都是臭水沟。就流在上面。我第一眼看起来不像你大伯爷。什么呀？这个人。不看。哎，是挺像的。年轻版。不是，他年轻的时候，肉多一点，还好看一点，然后还弄个整个发型。我觉得他有点操劳过度。同时面临着2个女人。我养完闺女养孙子。人口，就是人口这个东西就是一种投资，也是一种投资品，有道理吧？有道理。太平天国是清朝时候的吧？清末农民起义。就是后来慈禧让他们去打鬼的。那是义和团。啊，对，义和团。下场很惨哈。对。然后我又看那个叫做《走向共和》。他说，人家就说那个，但是我觉得这一点，我觉得他玩的蛮高明。哪一点？就是说，不管怎么样，他们也能，就是人口，这些人口，也能够当炮灰使。这实际上没有这么知道。实际上没有这么知道。炮灰啊！汤也不喝。汤给你喝的呀。我自己哪能吃了那么多？我把丸子都吃了。你叫小红来吃啊。阿姨来吃啊。阿姨还在烧好了再吃。烧什么嘛？烧什么嘛？烧羊肉吧。烧羊肉。就这么几个人。就这么几个人。这样菜不够吃吗？这个菜不够吃吗？这就叫说蔬菜要吃掉啊。蔬菜要吃掉。资源浪费。自己种的嘛。自己种哪那么多？你栽那么多，对子。
你看看这个吧。什么？给孙子看。你看评论第一个。讲到太多快了。我喝口水，太恶心了，太腻了。对，没错。我喝点茶去。评论也挺有意思。我要收拾东西。我等会带那个，我里面没啥东西。好了，现在是几点？现在快6点了，快6点，我现在准备收拾东西。这是我明天要带的包。这个包是之前叔叔他们单位发的。这里怎么还有一个这个？哦，这个线的头原来在这儿。你看汽车上不有一个3头充电线吗？其中有一个头这个掉了，原来是在这个里。这个是属于啥呢？这是外接的一个 USB 的线。但是我觉得我的线用处大不大？用处不大了，先这么放着。哎，现在看看要带什么呢？首先我要带这个电脑，这个电脑现在用完了，选择关机。刚才开这个电脑的时候，主要是充满它的电。然后装了一个 VPN， 然后再装了一个剪映，因为这2天我要把一些东西放在这个电脑里，当然转是然后再传，我就传，如果没有网络的话再说。然后行。我觉得不用带这个外面那个棉套了，不用带就够用。接着就把这个线装起来，电源线一定要带的。电源线放在这里。这是电脑的电源线。接下来，这个是新手机的充电器，这个是90瓦的。我之前那个手机，之前旧手机是65瓦的，我决定带一个90瓦的就够了。先带一个95瓦的90瓦的这个线，拔起来先。输出功率都一样，为什么瓦数不一样，它充的不一样呢？然后这个是新的充电宝，这个充电宝我已经充满电了。然后
这个是旧的充电宝，这个旧的充电宝它因为鼓出来了嘛，当时让我撬开了。这是旧的，我看摁上不行。现在还是有点鼓的，应该是那头鼓吧，不知道。这个我就没抠，因为它还是有胶嘛。哟，你看充电宝是这个样子。这边电池我之前扎了一个小口，完了把这里面的气儿放出来了。然后它应该背面还是有一个电池，但是我现在不想搞它，因为搞也搞不了。它这个都金属，这金属片在这儿呢，我把它盖起来。大概就是这个样子。这个是旧的充电宝，一会儿把这个今天晚上把这个充满电。然后在高德地图上，我找到了那个顺风车。我顺风车是从昨天晚上发，昨天晚上发的是滴滴和哈喽。滴滴上打顺风车，如果是单独，就是不拼车，是71块钱左右。然后如果是拼车没有拼到人是63块钱，拼车拼到人是50多块钱。然后今天中午的时候把71块钱再加了10块钱的赶接费，这是滴滴，一直就没有找到人，没有找到司机。然后哈喽昨天开始就是叫车，昨天晚上我一看，哎，40多块钱都有，反正就点着叫了嘛，40块钱一直到60块钱，就是拼车和拼车独享。拼车独享就是拼不成功，你不成功的话，你价格就高一点嘛，那毕竟是独享嘛。如果你要是拼车，可能价格就是它那个最低价，但实际下来呢，就是哈喽里面是没有人接单的，70多块钱的独享就是没有拼车，70多块钱独享也是没有接单的。独享里面哈喽是最贵的，然后是滴滴和高德是差不多贵的。然后今天中午的时候，我怕哈喽和滴滴都没有办法找到司机，所以说我就选第二套方案，就是我们坐地铁去那边啊，有2套方案。第一套方案最好最简单，就是从这里坐顺风车一直坐到火车站，这是最好最简单的，同时也是就打一趟车嘛。第二个方案是我今天早上想到的，就从我们这个位置坐到新庄，因为坐到新庄闵行那边走的人多，就是能接单的司机多，因为毕竟到静安火车站，很多司机不去市中心嘛，而且8点的时候也开始堵车了，那个地方也不好走。这是备选的方案，然后再备选的方案就是我们坐地铁去火车站。怎么坐地铁去呢？就是早上我开车去，开车开到天街那边，然后从那边坐车到火车站。这个是第3方案，因为我已经做好第3方案的这种备选了嘛，所以说我去找第3方案具体怎么实施。这个时候我就看，哎，高德地图竟然也有顺风车，那我就在高德地图上也就是下了一个顺风车的单。哎，没想到能接单接的最多的是高德地图，就是最后接单这个软件是高德地图。所以说其实地图场景还是怎么说，也不知道是运气还是它就是多啊，地图场景还是很重要的。然后我看他接单了之后，我给他发信息，然后问一下就是明天准时来吗？他也没回话。我在5点多的时候给他打电话，说明天我们6点半出发吗？他说是。哎，那个人也不怎么，就是一顿就问啥就我说行，那明天见吧，只要6点半按时走就行吧。然后现在就是车订好了，酒店已经订好了，火车票也订好了，所以说明天这一上午都 OK。今天拍那个下面菜地的时候，看阿姨摘了很多菜嘛，哎，有的时候她摘的也太多了，摘就摘吧。这个时候我就在想，明天早上要不要带2根黄瓜，
小周说不带，我也不想带，那黄瓜太粗了，那黄瓜啥黄瓜呀？我就想吃普通的黄瓜，他一个没种，哎，我以为他种的是一种是水果黄瓜，就是现在这个，啊，一种是普通黄瓜，我以为种的是这2个黄瓜，谁知道他2个黄瓜种的都不是普通黄瓜。哎，所以说，阿姨愿意种啥种啥吧，她种啥吃啥。现在不去想，不生气，让我住在这儿，有的吃就行。如果没有我想吃的，我自己买啊。还是小周之前说的，要想好自己是谁，摆正自己的位置啊。自己有钱，自己想吃啥吃啥就可以了，不要让他们的这种行为来让自己不开心吧，没必要。然后既然明天早上吃不了黄瓜，那明天就是早上起来做包子。明天早上起来蒸包子，吃2包子差不多了。然后我现在就是计划已经做完了，就是做一个大致计划，不可能可丁可卯嘛。然后把计划一会儿生成出来什么东西放在手机里，方便查阅嘛。之后呢，我现在就要收拾东西了。对，现在开始收拾东西。我的电脑放在这儿了，这里还有一个小机器，这里还有个拍摄的小机器。我的电脑放在这里，然后我这个电源线放进来，我这个充电线要放进来，放在这个包里。我想想啊，我要戴耳机，这2个耳机我都要带着吧，我都放在这里吧，这2个耳机。然后，我把这个线也带着，因为这个是3条线，它能充苹果的，我就先带着这个。接下来就是这个手机，备用手机先关机。这是旧手机，带着备用。旧手机带着备用，然后这2个充电宝一会儿充电宝，我放一个在这个里面。然后这个里面是硬盘，移动硬盘放在这个里面，这也是移动硬盘的线，然后再带一个读卡器，读卡器带在这里面，这个放在这儿。接下来就是我的麦单独放在这儿，然后这个小机器明天早上带着，这个小机器的壳在这儿。我要不要带个手电筒呢？带一个吧，带一个手电筒备用。然后拍摄的这个，然后对带个花露水，小周跟我说带花露水，再带个冰袖，再带一个冰袖。然后帽子和围头的在下面。接下来我要带衣服。我带什么衣服呢？我把这个大裤衩带着，然后再带一双这个袜子。这袜子明哪儿穿一双这个袜子。穿一双袜子，带一双袜子。
然后我可以穿，对，我就穿这个裤子吧。我穿这个裤子，我带一件衣服。这个是黑色的耐克，这个是速干的衣服，然后这个是跟这个裤子配套，我觉得很好看的衣服，我就带这3件衣服。然后再带一个背心儿，再带一个裤衩。我明天穿黑色的吧，明天毕竟黑色这个还那啥，然后我再带一个薄外套。我把薄外套拿过来。我带一个这个薄外套，万一冷呢？冷的可能性，我操！我上次滴的这个什么东西啊？算了，反正洗也洗不干净，带着吧。好，外套先装进来，然后这件衣服，这件这3个先装进来，然后这2件装进来，一天1件不够吧？我就不带这个，带2件就够了。再宽松一点，带再宽松一点的吧，就带1套就够了。我又不会在那儿待那么久。好，现在就差这一个手机，身份证放在哪儿呢？身份证和拍摄设备。好，就是这个样子。这个设备可以拿掉的，这可以拿掉的。这个等需要的时候再去弄。这个要拍摄到一些不方便的地方，不是说不方便，不方便手持的地方，就用它。你比如说爬山呐，爬累了，我就用它爬。但是这个防抖效果不好。这个清晰度也不如大疆，便宜啊！这个才多少钱呢？这才200多块钱。好。别的要带什么吗？别的也没有什么了。好，这个就是明天带的，就差一个身份证。身份证放哪儿？先放这儿吧。
这是挖耳朵的，上次拿的。这个笔筒带着，已经快没味儿了，但是我买了一个那个，还好。我带一个小包。这个小包就是万一出啥事儿，我就是不背这个大包的时候背小包，但这种情况可能性也不大。先怎么着，就万一呢，对不对？不怕一万，就怕万一。明天第一站下车先吃饭，吃完饭之后去焦山和北固山。OK， 准备工作基本上做完了。这个包也不沉啊。看看这包多沉啊！4.7公斤，4.7公斤，不到10斤。不对呀，不止啊！我觉得这个拎起来不止10斤呢。行，这个明天的衣服裤子先放在这儿。好了，准备工作做完了，就是准备明天出发了。我再熟悉一下啊，第一天先吃大市口，对，先去这个位置叫大市口。因为现在很多你就是在短视频上找什么东西啊，其实太多短视频都是这种推销广告，就是软广告的探店呐，其实就是，探店广告越来越不能信了啊。但是还得看，因为你看的时候，你会自己判断哪些是真正旅游去玩啊，给你推荐；哪些是就是为了探店给你看的。所以说这个你也得去弄。好，川普和马斯克最近闹得很凶啊。好了，就这样。未来市场咱这2天稍微就不看了。哦，怎么小红书怎么给我推这个玩意儿？好吧，我现在给手机下一个 Clash 吧。看来得下一个 Clash， 下一个 Clash 之后再上网。我觉得有的时候还是要看新闻的。
今天就不发视频了，今天就早点睡，明天早上起早。起早的话，定个闹铃，明天早上6点、5点半吧，5点半出闹铃吧。因为你在火车上也能睡，在汽车上也能睡。5点半闹铃。别的没啥了，拜拜。